新发现。控台放情歌王，成员轮流唱一段，接不下来的输的含水跳下一首。为什么又是含水啊？又是含水。你也可以换一个。哦，这个脱鞋就不得把长靴呢，脱了鞋跟脱裤子怎么穿？我跟你说，脱完了之后你就是袖套。袖套、哦、这样子，我还得把它穿上是吗？戴手上。那你穿着手套，你就把鞋底对着自己的嘴。那我可以倒立着跳。不要这样，不要这样，大家输了怎么办呀？那还是含水吧，含水吧，含水吧。对，好，长靴。咋了？林姐想脱鞋啊？哦，那我还是含水吧。来，情歌王，你们会唱吗？其实不太会，我也是。那怎么办、啊？你们好厉害哦！完蛋了！你们替我们含水打call吧。可以。哎，可以，可以，我觉得可以，我觉得 OK 的。哑剧就是，来控台，那我们直接来吧。来吧，来吧，来吧！从你开始啊！不，从哪边？从哪边？从哪边？从这边吧。好，一般越到后面，情歌越陌生。Oh my god！ 不会，这一段不会。什么？这歌对我们来说有代沟。我没有听过。看，有歌词会唱。不是因为这什么年代的歌？你们，哎呦，你们靠年代欺负我。每个眼神触哇，好好听啊，他们唱的。最爱你的是我，否则你怎么让我？你们都没听过吗？我都没有听过。怎么可能赴汤蹈火？哇，有种是我们在演唱会，他们在一起跟我们唱的感觉。理解你。哎，我其实也不太会唱。在这生就该勇敢留下来。你帮忙唱吗？我哑了。好，两个含水，含水。哎，我会。第三个。我呢？变成童话里你爱的那个天使。这个算哪个？张开双手，变成翅膀守护你。不，我要唱。你要相信，相信我。别打起来。故事里，往更多幸福的地方飞去。宋连杰，爱爱你，只有让你拥有爱情。才安心。这个你会吗？我会这个。终于到了会的。哦，开始了。怎么回事？李星宇，含水，含水啊啊！李星宇。我愿意为你忘记我心。李星宇假唱。我唱着呢。对口型，李星宇。要你真心，那爱与我回应。啊，好难。李星宇唱的好像儿歌。为你，好想，这个我会。后面那个我会，按顺序，不能插队。好想好想和你在一起。明天我要嫁给你了。他不会，还是不行。明天我要嫁给你了。好了，不会了。要不是你劝我，你快叫我，含水，快在我耳边唱。好，陈琳含水。天都需要你猜，我的心思有你猜。I love you， 我只需要你，让我每天都精彩。可是总是分分钟都妙不可言，谁都以为热情它永不毁灭。总之那几年感情冷清那一面，哇，唱好好。 Baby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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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oh baby oh baby oh baby， 是不是拥有以后就会开始要失去？我不会啊，这个这位选择唱得好啊。李星宇含水，李星宇含水。一切的想要都好深情，都不需要看歌词。是对是错，是看破是软弱，这结果是爱是恨，或者是什么？最爱你的人是我，你怎么舍得我？台下都不需要提词器，对你付出了这么多，你却没有感动过。
多一点点时间，再多一点点问候，不要一切都带走，就请你给我多一点点空间，再多一点点温柔，不要让我如此难受。我懂了，这位粉丝。哇，这个灯好不错啊！哇，有一种演唱会的感觉。原来你什么都不想要，我不要你的承诺，不要你的永远，只要你真真切切爱我一点，就算是梦也好，贪心也好，最怕你把承诺当作对我的回答。原来你什么都不想要，你说你想要逃，偏偏注定要落脚，请面对自己，把心让自己站起来，空心要不要想离别，离别虽然在眼前，说再见，我们两个年龄太小了，没有听，没有不太熟悉。你和我重逢在灿烂的季节。天哪，你真的是情歌王，不知道。我和你吻别，在无人的街，让风嗜笑我不能拒绝。总和你吻别，在狂乱的夜，我的心等着迎接伤悲。哇哇，好了好了好了，可以可以可以，谁喝水？大家厉害，妹妹，好，别说了，我俩喝水吧，水，我俩喝水吧。我觉得可能还要再加个金鱼吧，这是代沟，这是代沟。我觉得不用了，下首歌的话就拿着瓶水就对着喝吧，你们就一直喝，就一人拿瓶水得了，一直喝，对，就一直喝吧，就反正边跳边喝，一直喝到一瓶水，喝完就开始水就这样子。你也可以那个就是什么矿泉水浇头啊，或者拖鞋套手上。那我还是浇头吧，说到做到啊，你也是。还有你呢，还有你的，别逃，浇头，李星宇，这是你不要逃。还有王嘉玲，开玩笑，全跟上了。天哪，姐姐，你在我旁边就像个木棍，你知道吧？帅着电线杆。我嘴在动。哦，那个把音调出来看看。啊？你把它录下来。喝水吗？啊，那怎么喝？就拿着喝是吗？拿着喝吧，就我们两个，拿着喝，就拿着喝。哎呀，拿着喝，可以干个杯，干个杯。我一个年代了，兄弟抱一下。我们要不要对一下年龄？啊，对一下，对一下年龄啊。我在这个台上就悄咪咪的，我发现我在这个台上是最大的。嗯，你是姐姐，她是姐姐，还是我？别说了，我是妹妹，我是零零后。你几几后？我零二啊。你看干什么呢，李星宇？怎么了、哦、我比你大啊、哦、他比我大、哦、我们两个生日就差五天，我突然发现、哦、哇好巧，这不巧了吗？这是缘分、哦、我们俩是一个年代的，没错。好，那我们剩下是一个年代。好，我们年轻的认输，喝水吧年轻人，喝水吧，多喝水、啊、年轻人喝水，拿一瓶啊。那好，那我们接下来就喝水吧。嗯，下去拿水，我们接下来请欣赏后面的歌曲吧。耶、yeah.